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叔。哦，今天啊，大叔又要来开箱哦，又隔了很久没有开，因为啊，大叔遇到一些小问题哦，当然这个问题还在解决当中，所以有些货呢，有些大叔买的东西现在还拿不到，哦，那没关系，好，那事情都在处理当中。但最重要呢，今天我们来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，就是噔噔这一支哦，这就是我们那个 Coast and Nature 哦最新的作品哦，这个胖胖系列哦，然后呢，他这一次呢是做了这个，好，各位看就知道了，是这个鲨鱼大叔哦，对不对？这个人他骑着鲨鱼哦，对，然后呢，所以大叔都叫他鲨鱼大叔。啊，做的非常的传神，其实他就是像这个我们那个水行侠一样哦，阿夸们一样哦，他这个骑着鲨鱼，然后哎，在这个波浪中哦，这个航行哦，对，这个勇猛的样子，你看拿着一只这个三叉戟，对，非常的帅气哦。那这个水行侠他基本上啊，就是在这个 DC 里面啊。啊，占了蛮重要的一个角色哦。上次在这个正义联盟里面呢，哦，他也占了很大的戏份啊，甚至他有独立的这个电影，好，哦，听说后面还会有他的独立电影有第二集，好，哦，那我们拭目以待。那我们现在看到啊，今天 Coast and Nature 又来搞怪哦，这个这个水行侠这个胖胖系列哈，哦，那这个。胖胖系列一定呢，哦，就是要胖胖大叔嘛，这个人物一定要把它做成胖胖的，哦，肚子大大，手短短的，非常的可爱，非常的讨喜。然后刚刚我一开的时候，就是这个箱子，真的是让我吓到，粉红色的，当然粉红色也没有什么不好，就是觉得特别的跳痛，你知道，特别的哦，把这个角色给跳出来，哦，本来很 man 的，然后你给他用一个。粉红色的箱子，好，然后这个箱子上面呢，有这个鲨鱼拖着什么？哦，当然胖胖系列都有一个特性哦，这些胖胖大叔哎，他们都喜欢吃啊，所以他会比较胖哦，所以呢，这一次哎，他后面还拖了一个甜甜圈哦，这个图案上面，然后实际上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他在这个后面啊，哦，这个我们的这个鲨鱼大叔啊。哦，他拖的不是金银财宝，他拖的是这个甜甜圈还有牛奶，哦，还掉了一些在海上，哦，非常的可爱，哦，好，这个就是鲨鱼大叔，我不知道怎么讲，这个连这只这个鲨鱼啊都非常的讨喜啊，因为他把它做的这样圆圆滚滚的，鲨鱼不都是这样长长的，然后很壮，那样很粗壮这样。哦，让人家感觉那很凶猛的样子，可是鲨鱼变成这个样子，嗯，真的是太可爱了。哦，再加上，虽然这个鲨鱼大叔哦，他的眼睛哦非常的这个炯炯有神哦，这样怒视着，可是没办法，他的造型就是这样啊，哦，非常的可爱。哦，好，那大概先介绍到这边。好，那我们啊。就来看看这个鲨鱼大叔的细节吧。好，预备 ，Go！
大叔回来了，好，各位刚有看到这个哦，我们静静的来看这个鲨鱼大叔哦，各位有没有发现这个鲨鱼大叔哦，虽然啊他比较这个搞怪的创作，可是各位可以发现他的涂装哦这个线条的刻画上都没有马虎哦，这个 Cosine Nature 这个作者哦 Darren 啊非常的用心，我们会看到他这身上的鳞片啊。哦，都做得非常细，然后他这个手甲的部分啊，还有这个腿，算是这个靴子啊，都做得非这个线条都做得非常的细，然后他用了比较特殊的颜色的涂装，就是那种亮绿色的涂装哦，然后让那个闪闪发亮的感觉能够凸显出来。哦，讲到闪闪发亮，大叔弄给你看哦，这个是之前。在预购的时候，它没有的东西哦。好，咦，各位有没有看到？哦，大叔刚是按下了开关，哦，然后它这个底座会开始啊变色，哦，不只是一个色哦，它会变色，哦，应该在镜头里面看得到，这样侧的应该比较看得到。哦，这个是 Darren 给各位的，给各位这个玩家的一个惊喜。哦，之前在。在这个原型的时候里面并没有想到要做这个灯，但是这个 Darren 越做越高兴，他就突然突发奇想就把它加上了这个变色灯，再让这个鲨鱼大叔哦能够在七彩霓虹里面呢，哦，七彩霓虹的海浪里面呢，哦，这个乘风破浪，哦，是不是很酷炫的一个设计。哦，不知道现在灯光比较亮，可能会比较看不到，但是基本上啊，如果也各位有啊有拿到的朋友，你看它会是闪闪的，而且是七彩的。好，好，然后呢，大叔这一次一样啊，他有一张卡哦，这个序号卡哦，他总共是做了300只啊，做了300只 Cosine Nature 的序号卡。总共做了300只，然后大叔拿到是 AP 版，哦，那一般呢 AP 版会有比较特殊的这个配件啊，或者是涂装或者是什么，像之前那个超人啊，哦，就是 AP 版它的那个蛋糕，它的那个松饼会跟人家不一样，哦，会有彩色的那个莓果在上面。但是呢，我刚刚问了 Darren， 这只差在哪里？他说没有差，完全一样 ，AP 版完全一样。因为他说原本这个电灯只是要给AP 版的人，但是他做起来他觉得太漂亮了，不把这个分享给所有的朋友呢不行，所以呢他就把这个电灯也给他做进到这个大货，就是大货的版本里面去，所以300只里面全部都有这个电灯哦，不是只有独钟 AP 版的这些 VIP 或者经销商啊才有的功能哦，这次 Darren 抱歉大放送。好，大放送，全部配件都跟 AP 版都是一模一样的。好，好，然后还有一个很好玩的东西，我们刚不是讲了粉红色？你看，这个鲨鱼它也有一个粉红项圈，实在是非常的好玩。好了，我们把它换一下，换这个项圈其实蛮简单的。我们把头拿下来，头拿下，好。这边有个大磁铁，然后把这个项圈拿掉，然后把这装上来，反边，把这套上来，好，这样子，好，然后呢，把它装上去 ，OK， 好了，有没有？这只鲨鱼，胖胖鲨鱼，就变成了不同的感觉，有没有像人家在做那个运动的时候，不是会带一个那个？头环啊，那种止汗的，尤其女孩子会戴那种，我也不会讲那发带，
对，会很像那个东西，然后是粉红色的一条。这个给这个这么 man 的东西装在上面，实在是太搞怪了。好、哦，然后旁边还有这个是应该是 Wonder Woman 的一个 logo 在上面。好、哦，好，啊，每次开这个 Coast Nature 的这个胖胖系列，都让大叔非常的开心。你看，大叔从刚开箱一开始到现在，我都是笑到嘴巴合不起来，真的是太开心了。这个让人家会总是会让你会心一笑的点啊。那这一次这个鲨鱼大叔更是厉害啊，让你从头笑到尾，太开心了，哦，非常的搞怪，哦，谢谢这个 Darren 的这个许多的创意，哦，这个搞笑的创意都放在里面。当然他这个是他的创意很搞笑，但是他的手工呢是非常的认真的，哦。好，今天这个疯狂大叔的玩具开箱啊，为您介绍的是这个 Cosine Nature 的鲨鱼大叔，好、哦，这个是Cosine Nature Darren 所创作的，好、哦，好，那很快的这个 Cosine Nature 又会有新的一弹会出来，哦，是什么呢？先卖个关子，哦，可能近期就会公布，好、哦，好，那今天这个疯狂大叔的玩具开箱就为各位开到这边，好。希望各位有空继续收看我们的这个玩具开箱。OK， 好，拜拜。